第三个，来，老师，请要给我们开示一下，最直接啦，在排队买东西的时候，学长，下次可以教我打篮球吗？哦，这个蛮主动，这个应该懂吧？这个算主动型的，男生懂不懂这个意思？你们懂不懂？你们不会真的觉得是打篮球吧？哎，这是给你们机会，对不对？打篮球的时候要怎么样？哎呀，我教你打啊，哦，对对，有互动啊，运球啊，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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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哦，然后长大之后就变打高尔夫球，哎，这个好，这个好，在后面打高尔夫球这种感觉比较好。所以潜台词，心灵老师刚才已经大概告诉大家了，啊，其实是个主动的女生，她到底想要说的是什么呢？对，这就像我刚才讲的啊，哦，你看讲到这里，如果你还不知道的话。哎呀，这个真的就没救了，真的哦。对啊，这个心灵老师出来也没有用啊，因为他都已经跟你说可不可以教我打篮球，那是一种，对不对？打篮球的时候有时候会有一些很好的互动，甚至不小心会，对不对？触碰到手，对，然后会有一种来电的感觉，对啊，所以没关系，你可以不要当呆头鹅，你多听我们的心灵导师的开示，你就会知道在这个互动男女之间当中这样很微妙的感觉，对，他的意思是什么。所以老师正式的开课，但是随着今天呢也有一个可爱的手牵手爱的教鞭来交给心灵导师的手上。哇，你今天的 title 真的很多。对啊，哦，我好棒哦。是，来麦克风我来替你保管一下下心灵导师爱的教鞭，而且是两个的哦，男生女生手牵手，希望你们透过了不同的对话了解到了当中的潜台词，可以真的和你的篮球社的学长一起搭起一个啊甜甜蜜蜜的桥梁，或者有很特别第一次亲密的接触。上半身转一下好不好？好，来，我们角度也可以转一下下啊，心灵要带到每个摄影大哥。好，从右边这边，好，我们待会会带回来啊，来，记得哦，每一个潜台词其实都有它的意思的，女生有的时候会主动，但是它的意思是不是真的就是字面上的感觉。